我明白你不想拖累陈家，不想拖累我，我也明白你无法风起报仇的机会，我都明白的。可你真的有明白过我吗？ 陛下，皇后，臣女出身微寒，才识浅薄，性情桀骜，实不堪为霍将军加配。还请陛下、皇后为臣女做主，度了这门亲事。 这回你听我说，我自小运气不好，从不信有人会真心待我。直到我遇到了你，你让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了；你让我依靠你，我依靠；你让我相信你。 我行，可你呢？我说过，你若敢抛下我，我此生绝不原谅。你既无情，我亦说到做到。还请霍将军。 念及旧情，就此放过我吧。